我是女高，我是女高，你也是女高，你是女高，我都是女高兴哦。我让伢你不信哦。这个是我的穷表弟，名叫腊子山。给屋里向种了大大鸡哟。平常时给叫我屋里向加啥加米加银子的，加你这个加了。他天天叫你咯，你这下你加啥没有？加啥些？问我加老一了，加老一，什么老一加不给？他高考了，把你老家的毛一个不叫叫，给个把你干嘛？我老一加去我，加不毛都去我，我一个都不是去啊。杜老爷猜猜下，天地之下加老一个名誉吧？没听闻过。听闻过，给把人讲啊！杜老爷现在来跟我老一加不给，那我们小狗啊，那个谁有说。其实问我家老爷特别光吃了，给他都飞过的，你死了。我老不是老子的，你不飞过完的。那别过来不相信，我过来不相信，你凭良心过去完了，凭良心啊！我去，凭良心啊，杜老爷，你说他心不给过了？我小黄过来，我不是我老爷，我得叫你谁啊？我说话都最近啊！吃死这个妖精，背着就是过完年，吃的飞光，你要我得不到啊！说什么？哎呦，欺负他！哎呦，哪一个是我女儿，哪一个是我女婿啊？大婶，她是我的女婿，她是我的女儿。喂，什么？我的讲我还是不够清楚啊！我哪里讲的不够清楚啊？我可是女婿，我可是男过来。那个山是我的女婿，红梅是我的女儿啊！我儿了，咱们的红梅当人呢，不是我女儿，是你女儿。我望了年纪不大，年纪望到不挂对。哎对吧？大婶，这就是我女婿，这就是我女儿，这是我女儿，这是我女婿。这不生不生不死，不生生。好，女儿你去拿回去吧。女儿你去，不然我家。阿公哎，很久没家的，参加不给他不给，参加去，加去，加去么？那他今天跟我说加不给，还上西不叫我加不给，加不给，真搞不成，让人家气吐血了。那老人家非动我捉紧了，我老是老一家不给啊，跟人家做三老法师人啊，妖精鬼都就讲话就一句都非讲了。他公道里面，他家里面高高下下的，他这个死老头啊，老把月的，他讲你这个男这个女婿不当来骗了，千万不吃家，别不是好家，老一千万不吃家，嘿。毛毛乱乱一江空，滔滔红梅飞进宫。屁股大了不避风，走起路来我要